张锦佳李云迪一组一右互尬情谊，还要来首荣的传人炒热现场气氛。视为春晚重头戏，就是时隔一年再登上中央舞台，王菲和陈奕迅的这段深情合唱。啊，这边到了。啊，停车站是停到底。有时会突然忘了，我还在等着你。啊，出了往那边，还有一点距离，还要再。当然，晚会不是唱歌而已。台湾魔术师刘谦的幻境表演，让现场观众惊叹连连。我怎么习惯？前面不是有停车？把杯子里面的咖啡给喝掉。但是呢，不用这里。啊，前面一点要停止。200公尺后，到达位于左侧的南方傲南天宫。这咖啡在变少。14小时的春晚，今年喜迎龙年，同时迎来春晚30岁生日，会让节目有新意。在以往30多个节目占了近10个的喜剧、小品和相声演出，今年也被砍掉，只剩6个。而主持人阵容也变年轻化，其中主持人李思思外形亮眼，才26岁就成了春晚史上最年轻的主持人。只是改变重新计算中，右转道路至海边路，然后右转。出来，慢一点，要出来就慢一点了。你早要进，那这边有一个弓哦，要把它慢一点就停在，要不要影响到人家？后面也没车，有计程车来。我跟他旁边过去就好了。你伞要带着。哪里？这边有一个比较近，这边有一个比较近。是你说我现在停这个？姐姐说那边有一个，我说这边有一个比较近。那边下车哦。要不要戴帽子？后车厢哦。